今天来一个巨型的啊，大皮皮虾，真是比脸都大啊！有没有爱吃的？剪个头，看一下这个有没有膏啊？哇！如果有膏，一定要记得给来上一个双击。哎呦，还不行呢，镜头不快。剪边上这些都不是肉啊，边上这个是这个边刺是，哎妈妈，费老劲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来看一下啊，有没有膏？胜败就在此一举。